我可以讲答案是非常的明显，我们都已经把它做成了这一个产品，它当然是可以的。你们看我手上的这个就是榴莲咖啡了。这样有很多人问榴莲跟咖啡可不可以放在一起呢？答案是显而易举，你看到了吗？就是可以的。它本身呢是一个我们讲说味蕾上的一个冲刺，榴莲本身跟咖啡都是属于比较重口味的嘛。但是如果你可以接受它这个味道的结合，其实是一个独一无二的口感的，是非常浓郁，又有咖啡味，又有榴莲的香气。所以可以接受的人呢就非常偏爱，但是不能接受的人呢就避而远之。喜欢这种榴莲冷知识，请在下面留言，下期我为你继续揭秘。